爱的味道留在相遇的那天，回忆里面究竟藏着什么？我们的爱浪漫了整个夏天，许多少远才没与你错过。我们的故事也许没人在乎，我只想紧紧拥抱你，心跳让你听到时光尽头，就算没有放纵，两个人紧握着双手就足够。命运牵爱的记忆带不走，我只愿陪在你左右。我说你看什么呢？第一次坐你车嘛，感觉蛮新鲜的。哎，你说这坐车跟骑车的感觉还真是不一样啊。坐车呢，我能看见你，但是骑车你坐我后边，我就看不见你。还是坐车的感觉好啊。哎，坐个车还有这么多的想法，哎。重点是我们现在是一起回家。谁让你住我家楼下呢？你看，一起吃晚餐，一起回家，哎，有这样的邻居可真好。改天我们把前一项也给补齐了吧？什么？看电影呀。好的，那个今天呢是刚好多了一张票，所以就叫了你。啊，我懂，就是多了一张票，然后小龙姐叫我一起来嘛，没理解错吧？没错。为什么会让我去看恐怖片？傻什么你？哎呀，干嘛呀？说好的爱情喜剧片呢？你整我？我哪整你啊？我是在帮你。那你说啊，你怎么帮我的？我训练你的胆量啊！当一个妈妈，胆子大很重要的。那你为什么突然爽约？哎，就是那个孙副总，他非要抓着我去开会，这害得我无法跟你们去看电影去了，真是哎。你没打什么鬼主意吧？神经病。不过也没差，电影我就看了10分钟。10分钟？为什么？我害怕，还能有为什么？哎，真是小心。幸好我找了同担。啊？喂，你找同担去干嘛去啊？我是故意让你们两个。我们俩干嘛？让你们两个专心的去看那个电影，然后回来演给我看呀。这种电影呢，你要是喜欢看的话，下次你自己去看好了。我不喜欢看，我不爱看，不无聊，我去睡了。千万不要做噩梦啊！准备睡了吗？已经在床上了。别害怕啊，今天电影没看完，不恐怖，不会做噩梦的。在娟被我整了一顿。他就是爱逗你。晚安。
面包好了吗？要上学喽。你要出门啊？是啊，我现在去华盛顿开会。那你就坐我的车好了，我刚好要送面面上学，到时候我们一起去公司。我们一起去公司，你不怕被同事说你闲话？这有什么好怕的？正大光明的，没什么的。那你想想，我这么一大早啊，你开车送我回公司，那路上有多少机会碰到你的同事啊？那同事问起你你们为什么一起来公司？那你怎么回答？那就实话实说了，就说你住我家，然后你要去奥斯顿，坐我的车。也对啊，还可以直接说我们还有个女儿。那怎么行啊？也是哈，到时候被人问起了，那就解释不清楚了。就说呀。老爸，你也要出门吗？是啊，老爸今天开始就要上班了。那这样子好了，你还是坐我的车，到时候把面面送完，你就在公司附近下车就好了，那样就不会一起进公司了。那也行。老爸，那我们一起走吗？我们先送你上学，然后我们再上班，好吧？老爸，我们走吧。走。冷不冷啊你？啊？吃面，真的假的？当然啊，从你们吃面的样子，我就能看得到，你们在工作上面是以什么取胜的。就是啊。来，说来听听。OK 哈，各位幻想一下，在你们面前有一碗顶级拉面那个汤底浓郁那个面条哇金黄金黄的，然后呢上面还盖着几片那个特别香的肉片，还有再加上特别香浓的温泉蛋那你们想想先吃哪样汤底、面条、鸡蛋还有肉片。哎呀，我来。吃拉面，那当然先吃面条啊。果然是这样，对吧？什么叫果然是这样？我最喜欢温泉蛋。温泉蛋好，面条各位听着吃面条的人呢，就是靠嘴巴取胜能言善道，适应力特别强遇到什么危险的事情呢，死的都能给他说成活的。那温泉蛋呢？那这到底是褒义还是贬义呢？你去想想。夸你呢？是吧？快说我。温泉蛋是吧？温泉蛋呢，就是靠外表取胜因为外表看起来呢要漂亮要有气势，就算他心虚肚子里面没什么墨水，但是也挺能骗人家，忽悠人家。你这是先摸我的头，说我气场很强，然后倒打一耙，说我外强中干是吧？哎呀，很准。开你，手拿开。副总，你也都听到了，你选什么呀？我就不选了吧。哎呀，选一个啦。选什么呀？顶级肉片。肉片。分析看看，这谁来选选肉片的人呢，任何事情都能切中要点头脑清晰非常有观察力。说的太好了，我们这个孙副总就是如此这般聪明伶俐，人中龙凤。那你知道你最大的缺点是什么吗？太爱讲实话。对，真是果然靠嘴吃饭。是。小萌，你是不是也和副总一样喜欢吃肉啊？我他肯定是先喝汤的。为什么？知道？会吧？小萌，你真的会选虾仁喝汤？你会做什么？我是这样的。林小萌呢，在台湾留学的时候，我们就认识了，我们是同学。我记得我们那个时候每一次一吃面他就第一时间先把那个汤喝完现在也是这样吗？吃饭的习惯应该差不多吧。原来是旧相识啊。那现在这几个问题都分析完了，左左就差喝汤了。喝汤的人是什么样的呢？对啊，说说。我拜托各位就别叫我什么左总了叫我在俊吧。左总快说吧。
先喝汤。喝汤的人嘛，就是一头牛。哎，这个怎么是2个待遇啊？你这说我们副总就是有头脑，说这老同学就是一头牛。对呀，不好。没说完呢啊！这头牛呢，就喜欢什么事情呢都要亲力亲为啊，什么事情呢都不想假手于人，都不想希望别人帮忙，所以呢有很多事情呢，他就自己傻傻的吃掉啊。所以麻烦各位亲爱的同事啊，尽量照顾一下这位宁小牛同学，好吧？宁小牛。哎，那我们接着说说，你就说了这肉片、温泉蛋还有面条汤，那我们还有吃葱花的呢，对吧？我还吃大饭。对呀。葱花，这问题好像没有葱花了。那你都。吃什么？对啊，上次吃的那个吃面条去啊！上次咱们吃那家。吃的意面。对，不是吃上次那家。你怎么了？哎呀，你不用管他了，他在忙他的案子，不用管他了啊！他就是头牛。对呀，每次叫他吃饭他都不会来的。走吧。哎，你们先去吧，我去叫他，然后一会过来。啊。哎，不是，哎，不用叫他，他有高级盒饭。喂，什么？去吃饭啊？哇！你没看到我在吃？你叫外卖？不是我叫的，是郑磊，他每天都给我叫外卖吃。郑磊给你送饭啊？喂，那他为什么不给我送饭？那要问你自己啊。哦。不过呢，大部分都是便当店送，他只是偶尔给我送一下，还蛮好吃的。先别吃了，别吃了，跟大家一起吃饭吧啊！不行，这便当怎么办啊？下午茶再吃啊！来，我不习惯和他们一起吃。哎呀，你别老是自己一个人，你知道吗？你这样会有自闭症的，危险的啊！很多人都是这样啊。来，要跟大家过点群体的生活，跟大家拉近点距离。走吧，别看。那盒饭怎么办？下午茶没听见。我也赶紧吃啊，别客气。哎，你要吗？哎，还是左总啊，不，在俊，还是在俊面子大呀。这个我们请了多少次啊，都没有请到小萌同学啊。哟，就是。你就是酸吧？你再酸点份醋溜鱼得了。小萌第一次跟我们参加聚会，你别欺负他。小萌不要理他。你知道吗？刚刚啊，他死活要拉着那个桌子，我就硬把他拖出来了，累死我。有这么夸张吗？哎，听说你们是老同学，这回上海相遇，肯定特别开心吧？当然啦。我听出来了，小萌，在俊觉得你对他照顾不周。你们俩在大学肯定没有什么交情吧？不会啊。你们这到底是有交情还是没交情啊？有。麻烦你们2位统一好口径之后再来接受盘问吧。哎，你说吧。我在大学的时候在台湾人生地不熟的，他一直照顾我。可是毕业了之后这么多年一直没有联络。对啊，所以说就是可以说有交情，你可以说没有交情，就是这样啊。了解，我知道了。暂不说你们这到底是有交情还是没交情，反正啊，你们之间肯定是没默契。对，没默契。没默契。来吃。味道还不错哈。这个好吃啊。你赶紧吃吧，吃。多吃点吧，瘦了，多吃点。哇，你能帮我尝一下那个吗？是啊。吃哪个？整个。来，多少钱？往前多少啊？哇，你们瘦了来。哎呀，吃饱了。哎呀，谢谢。哇，天气真好，阳光真棒。对了，我跟瑞贝卡对面模型啊，我们等会儿回来。行，好吧，好嘞，拜拜。拜拜。哎呀，想着带我和那个孙副总开会啊，我这头疼。头疼啊？我请喝咖啡。啊？政治有份吗？没问题。喂，你统计一下办公室有多少人吧啊？我跟李海萌请客。我？哎呀，没问题啦。你看，在俊这种好男人就是大方大度、大
大气。好了，别拍马了，我陪你去买。啊，好吧，行，走，那我们还来去了啊，一会儿见，拜拜。啊，你这个人也太好手了吧！你请所有人喝咖啡，把我也给拉进去。哎，我问你啊，你在公司一天大概待多长时间？基本上是8个小时，如果加班的话就不一定了，10几个小时了。那你跟同事相处的时间是不是比跟家人还要多？啊？这倒是。我跟你说啊，办公室的氛围好一点，那你就会开心一点啊。今天我请你，明天你请我，跟大家打成一片，是不是更好？是，说到社交生活，你头头是道。不过我想问你，刚刚人家问我们俩的交情，你怎么老跟我唱反调，那么没默契啊？喂，我又不是你肚子里面的蛔虫，我怎么知道你在想什么？不过，就是我和大家第一次吃午饭，还挺不自在的。哎，你进了奥斯顿这么长时间了，怎么跟大家还是那么不熟啊你？我哪像你那么自来熟？不过我还是挺羡慕你的，一进公司就和大家都打成一片。我刚进奥斯顿的时候，因为我和陶然认识，所以比较受关注。接下来我又接了 CN 的案子，难免会惹人议论。我不想让大家说我是靠关系上位的，所以我把所有的精力都放在工作上面，没有心思交朋友。所以说你就死脑筋嘛啊！人家要是这么想，你就要大大方方，你不能逃避，就告诉大家我不是靠关系的啊，要融入这个团队，跟各位打好关系。这样的话呢，人家才会帮你，才会对你消除敌意啊。可是我以为只要好好的工作，拿出成绩才是最重要的呀。哎，你有没有学过太极？你有没有听过什么叫4两拨千斤？我知道了，你现在不仅仅教我做一个好妈妈，还要让我当一个好同事，是吧？就你厉害。来，小龙请大家喝咖啡啦！来，自己拿啊！好，谢谢小龙，谢谢小龙。好，谢谢。哎，大家都拿到咖啡了吗？拿到了。谢谢小萌同学的咖啡。哦，谢谢。左先生，我想我有必要提醒你一下，你来奥斯顿呢是做设计师的，你要是喜欢讲笑话、做心理测验、搞关系什么的，我推荐你去春晚。做人嘛，别那么紧张，开心点啊！难道你希望你看到你的同事啊，每天愁眉苦脸？奥斯顿的同事本来工作都很开心，不需要你刻意营造。我觉得没有本事的人才会拉关系，啊，你这么做无可厚非了，但是最好不要带坏小萌 ，OK？ 哎，小萌跟同事的关系搞好一点，那他就会愉快一点啊。哎，难道你希望他在公司里只有你一个朋友？在奥斯顿，只要工作好了，成绩突出了，就可以和任何人做朋友。这是我的公司，你要遵守我的准则。不要本末倒置了，工作第一，好吗？我向邱总承诺过，工作的事情我一定会做得好。但工作以外的事，你就少操心了，好吧？嘿，胡言，郑磊在吗？在里面啊。好，那我进去找他啊。下来。嗨，郑磊，在忙吗？你自己做啊。
我前2天在逛街的时候啊，看到一种茶，给你买了一盒，你喝喝看。哇，真的谢谢你了啊，谢谢。那个啊，我是那个上次电影不是没看成吗？今天你补给我呗。啊，不，上次不是你没时间嘛，所以我就说下次嘛。对啊，那就这次呗。这次我不一定有空啊。哎，我电影票都买好了，今天晚上8点，我在电影院等你。走了，拜拜。喂。顾言，我走了，拜拜。拜拜。干嘛？在青叫的外卖到了。哦，谢谢。那我先回去了啊。再见，拜拜。拜拜。哇，什么好吃啊？那给你的。谢谢。不客气。哎，你一人吃2份啊？不是。我看小萌在加班，我给她点的。我们先吃饭吧，好吧？哎，你林小萌，来，吃饭了，别再做了。太好了，中午是郑磊请我吃饭，现在又是你请我吃饭，我怎么那么幸运啊？嘿嘿，有没有感觉再回到以前大学的时代，我们在食堂一起吃饭的样子？爸，好丰盛啊！饿死我了。哎，这一家做特价呢。是吗？嗯，怪不得你请我吃。当然，全价我就不请你吃了。哇，多辣椒！回不去。等一等就过去，谁不是写一写又爬起，只为心底那句话闹不停，说我爱你，我爱你，啊啊啊啊！有别的事，我先下班了。好啊，拜。拜。不好意思啊，久等了。没事，我们去看电影吧。爱情像花火美丽，腾空了所有难题，手牵着你，我就不委屈。
是不归的旅行，旅行是有你的风景，让我爱你，让你是你。青春趟一趟就过去，谁不是写一写又爬起，只为心底那句话冒不停，说我爱你，我爱你。爱情像花火美丽，腾空了所有难题，手牵着你，我就不委屈。原谅我挥霍任性，用光我所有力气，甜言蜜语就活下去。是不归的旅行，旅行。你还在啊？不见不散。让我爱你，让你是你。喂，下班了，回家。我还要忙一会儿呢，要不你先走。我等你吧，啊，我坐你车回去。我们一起回去啊。没事，现在没人，没问题。呀，左大设计师没走呢。陶总，陶总，你不下班了吗？陶总是担心他要在的话，大家都不敢下班，所以等大家走了，他才回来加班。原来陶总还挺体恤下属呀。对啊，什么时候你正式成为我的下属呢？我也会体恤你的。来，小萌，吃一点。哎，我吃不下了，我吃不下了。你长身体。刚刚在这为我准备的盒饭了，我都没有吃完。吃一点吧，你再我长身体，真的吃不下了，我多吃一点。真的吃不下了。你不吃，我一直拿着。真的。来吧。我真的吃不。吃不下也得吃几个面子。哎，副总。啊。你们两个大男人围着人家小萌干什么呀？哦，我们都需要他呀。对啊。你是吗？需要吗？这也太直白了吧！陶总需要小萌吃他买的宵夜，我呢就需要小萌啊，载我回去，我会坐他的顺风车。哦，那么为了不让小萌左右为难，我来帮帮你们吧。小萌呢，你就载载俊回家。那陶总，你的宵夜嘛，我来陪你吃。可以啊。可以啊。你看，孙老师许雷锋啊，为了解决这个难题呢，破坏了自己减肥大计啊！来吧，记着我点好。啊，你都不吃吗？我真不吃了，你多吃一点。时间不早了，赶紧回去啊！那个路上小心坏人。你也是啊。哎，走了。我说你这真有耐心啊，能等这么久。耐性是我的专长之一嘛，我这工作啊，免不了要埋伏蹲点的，在电影院等你也算轻松的了。说实话，我没打算来。我知道你没打算来，可能你都已经开车回家了，可一路上你想着，我肯定会死心塌地的等，你终究是不忍心，所以就来了。你这心理分析的还不错。不管怎么样，你来了，我就没白等。
那你就那么确定我会来吗？你来不来我没把握，但有一件事我有把握。什么？你是一个不会轻易辜负别人的人。电影没看成不要紧，一年还有这么多天呢。今天看不成还有明天，明天看不成还有后天，后天看不成啊还有大后天，大后天看不成啊还有大后天，大后天看不成啊还有……喂，你是打算就这么说到明年是吧？反正我们总有一天会看成的。回去吧。那晚安。晚安。我们要不要对一下我们俩之间的故事，免得在同事前面露出什么马脚？有什么好对的？我就不要承认我住在你家就好了嘛。那怎么行啊？哪天要发生我说东你说西这种事情，他们不就看穿了吗？那也是。那行，那从哪开始啊？首先呢，我们两个是8年前的大学同学。我去台湾念书的时候认识的。本来就是这样啊，那还要对什么？8年之后呢，我们完全的没有联络。林小萌，这个也是事实啊。喂，你别浪费我的时间好吗？我知道了。然后呢，你来到了上海，一直住的都是你朋友家，我们两个之间完全都没有联络，根本就没有见过面。我们是在龙泰会议上突然碰见的，还吓了对方一大跳。然后呢？你看到我的时候呢，你就惊呼：“左下去，你怎么还是那么帅？怎么还一点都没变啊？”但是等我看到你的时候呢，我就一脸茫然，看了你很久，想了很久，我在看这个脸上充满了岁月痕迹、被岁月洗礼的女人到底是哪位啊？一直想，然后就你就是那个谁，那个林什么萌来着？然后总之呢，我们就相认了，后来就成为奥斯顿的同事。但是呢，因为我没有一眼看得出你就很生气，所以除了在办公室以外呢，在私底下也没怎么联系啊。左编剧，继续编。是你让我编故事的呀。左代卷，我真的是挺傻的。8年前我就知道你特别爱捉弄我，8年之后你还是没有变。跟你这种人聊天，完全是白搭。喂，干嘛去啊？不是编故事吗？我继续啊，喂。
笔和纸拿给我。放到我的办公桌上。好的。哦，已经出门了。小梦，这是正在研究的资料，重点都写在上面了，你看一下。我说你这桌子快不够用了吧？是啊，不过每个资料都很有用，所以现在还不能收起来。我建议你还是理一下，万一有重要的资料摆在上面，就会找不见了。好。在俊来了以后，发现你整个人都轻松很多哈。要不是在俊跟我说，其实我都不知道原来的我一直抽着脸。心里悬着事儿，是很难轻松的起来吧？你母亲还好吧？还是老样子。我母亲是脑科医生，从小我就很崇拜她，希望自己可以成为像她一样杰出的女性。没想到，她得了早发性失智症，连自己的诊断书都不记得放在哪里了。有一次，我发现她病情严重的时候，连自己的房间都找不见，最后只能睡在浴缸里。你跟女儿关系还好吗？虽然她现在还没有喊我妈妈，但是已经有一种雨过天晴的感觉了，算是好转的趋势吧。我就希望我母亲现在病情不要再恶化了，今天跟昨天一样，就很好了。其实我刚进来的时候，也觉得你挺有距离感的。是因为我不爱笑？看到你不笑，还是挺害怕的。摆臭脸不一定是坏人。是我误会你了，多吃点吧。好吃。
各位师傅，辛苦了啊！好，没事。好。哎，你看那边，这边都看过了，咱们顺楼梯到顶再看一看吧。啊，走吧。看来这进度呢还是可以的，在年底前呢全部竣工，应该没问题。过节期间也没有放假，都在忙啊。你们辛苦了。看，这片楼梯的主体啊，在明年5一前全体竣工应该没问题。但是要达到设计图上的效果，相应的预算可能还要追加。基础工程啊，基本上都完工了。照这个进度呢，在明年雨季之前，主体工程能全完事。有你在我就放心了，辛苦了。这不应该的吗？你好，我好，大家好。哟，哎，怎么了？干嘛呀？怎么样？厉不厉害？怎么样了你？啊？可能是扭到了，要不去医院吧？缓一下，我缓一下就好。那你这样，你别急，你稍等一下，我给你叫车去啊。行，谢谢。哎，来，我看看，来，我来。疼吗？这疼吗？还好，骨头没伤到，就伤了点筋而已。这样吧，你先回去吧，啊。啊，那怎么行啊？这里还有那么多工作，我不放心的。来这。郑副总，你要去什么地方呢？就穿适合的衣服，知道吗？啊！我今天说走就走，来的工地我又没准备。平时我工地来的比你多，我在这儿都可以跑的。爱情是不归的旅行，背包塞满满的勇气，哦，不经意尝尽你的风景，就回不去。青春等一等就过去，谁不是写一写又爬起，只为心底那句话冒不停，说我爱你，我爱你。爱情像花火美丽，腾空了所有难题，手牵着你，我就不委屈。原谅我挥霍任性，用光我所有力气，甜言蜜语就活下去。爱情是不归的旅行，旅行是